事情是这样的，看看我如何用一个旧电视就做出了一个超级梦幻的电视机鱼缸。这是我在废品站淘到的一个80年代的旧电视。第一步，先把电视后盖打开，把里面的显像管拿出来给它加工一下。因为我想做的电视机鱼缸更加逼真一点，所以需要把电视机的曲面玻璃保留下来，当做电视鱼缸的正面。把曲面玻璃切出来之后，好好清洗一下上面的荧光粉，清洗干净之后把它放在旁边晾干，然后再用一块普通玻璃切出鱼缸的侧边和底部所需要的尺寸。不同的光阴，最初的节奏。玻璃切好之后，把边缘打磨一下，这样在粘鱼缸的时候就更安全了。打磨完就该用玻璃胶把玻璃粘起来了。玻璃胶固化比较快，必须快速把鱼缸粘起来。鱼缸粘好之后，需要喷一遍洗洁精水，然后用纸牌把多余的玻璃胶刮掉。等它固化完成，就可以和电视玻璃粘在一起了。接下来该处理电视机外壳了，上面有很多的灰尘，咱需要好好的给它清洗一下。外壳晾干之后，在它的上端切个口，然后再把切下来的这一小块用荷叶重新固定回去，这样以后放鱼换水都很方便。谁骑着大辆自行车，大多没结多，谁的作业最多，谁就捞不到一起唱儿歌。装上荷叶以后，开关还挺顺畅。把电视机的旧开关拆下来，给它换一个新的。先在开关上接一个通电口，然后再用热熔胶给它固定上。电视上的旋转按钮咱也给它用上，以后让它控制灯光换色。把灯带和氧气泵插上，电视鱼缸的线路部分就做好了。接下来该把电视玻璃粘到固化好的半成品鱼缸上了。现在我有了小外甥，还在欺负他。用胶带把圆弧的缺口处粘住，然后再打满玻璃胶，这样鱼缸就粘好了，等着它固化就行了。咱先去看看把鱼缸放到什么位置，我看了一下，就放在我这个冰箱旁边最合适了。这是我趁家电补贴入手了美的 M60 冰箱，它有515升大容量，超薄机身和底部散热，一点也不占地方。家里经常囤货，就选了双系统冰箱，制冷快还不串味，冷藏区还有 PST 加全净保鲜科技，能净胃除菌，老人爱存放剩菜也不担心了。接下来咱就用这2根3×3的方管来做电视鱼缸的支架。先把这根方管从中间一分为2，然后在切好的方管上切出三角形豁口，直接给它弯出一个方形，这样一体成型的结构既结实又美观。那个人回不去家了，机器灵看菜刀，用焊机把这2个方形的接口处给它焊上。去家了，我多想和俺老表在一起逃节课，去蒙山商场打游戏。方形焊好以后，再切出4根短方管，把刚才焊好的那2个方形连接起来。是不是来临我不记得，我踩着张家兵肩膀爬过几次墙头，和赵顺去工地上透过几个岔口，在体育场摆趴着磕过几个响头，看看以前的合影造型2列全是。用3×3的方管做出来的电视鱼缸支架，整体线条看着很漂亮。再用这几根小方管给支架2边焊几个装饰条。是为了争小闺女儿，相信那些屁事儿，哎呦真是味儿。能弥补失去的童年，也莫过于咱们的初恋。那时候什么都不图。把做好的鱼缸支架翻过来，再给它安装几个不锈钢脚垫，这样既不会刮花地板，也可以调节桌腿高度，鱼缸支架就会更平稳了。
为了保留脚垫的原装颜色，喷漆之前需要先把它卸下来，把焊口处打磨一下，然后再刮上一层铁艺腻子找平，就开始要喷漆了。这次漆的颜色我选的是金色，看起来华丽又大气。喷完漆以后还需要再晾晒几个小时，下一步再把这块木板切开，用它来做电视鱼缸的上下盖板。用黑色封边条给木板封上边，这样既防潮又美观。我们扮演了改革开放的宠儿，尴尬的幸福你有多久？别对着自己的眼睛好好认个错。给支架打几个安装孔，然后用螺丝把木板固定到支架上。放弃自己的明天，人为了明天又在乎啥明天。把脚垫重新拧上，咱们的鱼缸支架就做好了。正好鱼缸也固化好了，放一下水，看看有没有漏水的地方，密封效果还是很不错的，一点也不漏水。接下来就要给鱼缸贴背景纸了。把背景纸贴上之后，直接用刮板刮平就可以了。把贴好的鱼缸和电视机组装在一起。组装好之后，就可以把它俩搬到屋里面了。先在电视机鱼缸铺一层五彩石，然后再放几棵水草点缀一下，接下来就可以给鱼缸加水了。最后给电视机鱼缸通上电，就可以把五彩缤纷的天使鱼放进去了。下面带大家看一下效果吧。电视机鱼缸就像播放了动画一样，梦幻且灵动，仿佛回到了小时候。婚姻没有出现过裂缝，嘴上骂着小三儿，自己就破坏别人的家庭，有多少人的亲朋好友被这个逼疯。